王草娘。本县太爷是县长，长爷做官真爱民，看伫市庄头都行。王炮烧起地一人，让伫市里败家风。太爷看庄有新娘，即时出票掠草娘。冤妻当时就去行，要掠草娘子一名，直去烧去王厝找，毋知草娘伫伫地。草娘闻之心得惊，我打一身上歹命。冤妻即时就扫去草娘都背死。电哥闻之大着惊，害得我袂唱歌听。草娘囥个无惊吓，小妹有时总着行。草娘压过一路来，行人过路人尽知。草娘压到角尾过，看伊人多三话。草娘压到社门斗，想起心酸目屎流。人风流无代志，开阮风流面上生。草娘压入蝶火城，骹酸手痛又着行，幸我紧带上歹命，来至城内卖名声。草娘压到关门前，当伫看人三两清，有人说伊真可怜，有人说伊爱风流，有人说共笑笑，笑得草娘面背死。草娘说出正人听，劝恁大家无相笑，风流代志治人无，治个少年无佚佗。劝恁毋通来相去，到恁期当恁着知。草娘压到关口埕，冤妻入来去报名。老爷闻报得知机，调马草娘来审起，排列蝶尾共斩子。草娘看见惊半死，四边做咧发喊声，听候老爷审干净。老爷当时就坐长，看见草娘好挑庄，老爷看见大怒气，做咧看见摇头耳。老爷升堂问因由，问你饲囝从何来，庄头说出本县知。草娘心内有主张，规路诉出怎因由。老爷用去王氏婚，并无生出囝儿孙，这是小姑来害我，害我紧带无意外。老爷听说发怒气，抱奈蔬菜无道理，都是你妈的代志。妄告你某生囝儿，要调伊妈来判情。蔬菜见说大着惊，要害我妈唱歌听。迄时我妈着歹名，蔬菜规路诉因伊，毋是我妈的代志，这是前辈亲生儿。老爷听说着透机，就叫家爷掠斩子。草娘听见惊半死。蔬菜规路诉一场，老爷当时斩草娘，草娘斩起面悠悠。是我当初爱风流，今段刑罚着恁疼。草娘说出老爷听，人说无斩不引线，牡丹不棍芭蕉树，凤凰不入山瓜群。阮厝一位王天哥，日日入厝内佚佗。老爷见势发怒气，抱奈王典无道理，一时出车就掠伊。王典掠来到县堂，草娘看见好心酸，送人一嘴跪老爷，送人三看目屎流。记得当初黄五娘，送人偷走到泉州，治了林代去告状，规路知州诉情由，心了单衫去从军，有着运势结缘分。老爷即时气冲天，抱奈王典假上生，蔬菜乞某袂情娶，毋想经业做生理，你家做出浪动离。王典规路诉分明，老爷即时无即情，世上风流也有人，受亏王典也毋通。老爷见势气冲天，看你大胆面担当，
双人压落拍尻川，双人拍滴几十逝，双人发落鸳鸯鸡。老爷当时有主意，就甲蔬菜来带去。你搭带去转乡里，免得外人说番argu。蔬菜掠话着意意，我是查甫的男儿，饲某我当真毋知，带得饲某歹名声。我伫蝶会买出名，望买灵魂来攀贵，爱买金榜带地名，后来中了纪人名。老爷当时有主意，学老蔬菜有志气，就将草娘当当配，卖了还银几十箍，蔬菜领银搁再带。饲厝探听得在机，一时送骗去订衣，当时当官就带去饲厝结夫妻。有缘千里将相会，无缘对面不相逢。草娘生得真窈窕，嫁去饲厝又是晓。饲厝丈夫又毋知，卖起大田去徛起，开了客店做生意。老爷当时是娘起，放弃王典转乡里，输着经农做生意，毋通再做即代志。迄时掠来刑法死。王典一时出长刀，看见人笑嘻嘻。王典说出正人听，劝恁暗路毋通行，要行暗路心又惊。劝恁毋通讨查某，恁若要讨查某，毋通亲像我受苦，甘愿转去困共苦，趁要钱银来去某，免被查某挂吊苦。猪草龙君猪草君，吐丝龙君吐丝文。钓鱼龙君看溪边，采花娘囝看花园。一盆好花伫楼前，发心发叶变发枝。头上沾花金针子，失落花园找毋起。二盆莲花伫池中，爱买采莲深又深。试歌陆续网抄来，尾后代志也未知。潲起出入试歌诗，底传至今人人知。王草娘歌中。